忽然之间，灭世仙人身形一转，随后脚步连续踏出，每踏出一步，天际之上都会留下一道金芒闪闪的光印。那光印出现之际很是耀眼，但很快便会消散。可正是那光印提高了灭世仙人的速度，让他健步如飞，瞬息万里。此乃天境级的身法武技。这一刻，许多人都是目瞪口呆，口口声声要杀楚风，为其儿子报仇的灭世仙人，此刻竟然逃了，并且还是用天境武技在逃。这一幕当真是让人们大跌眼镜。然而，面对转身就逃的灭世仙人，楚风却是轻哼一声，随后面带微笑，一步一步的追赶而去。楚风在天际之上行走，是一步一步的踏出，不急不慢的样子，很是优雅。可是楚风的速度却是极快，快到哪怕灭世仙人是在使用天境级的身法武技逃跑，可却也始终无法与楚风拉开距离。楚风就那样一直跟在灭世仙人的身后，这样的情况让灭世仙人越来越慌张，英俊的脸上已是汗如雨下，甚至连那特殊的衣袍竟也被浸湿了。当二人越走越远，已经脱离战场，离开众人的视线之后，灭世仙人的脸上竟涌现出了一抹艰难之色，像是在做着什么决定一样。忽然之间，灭世仙人竟停止奔跑，不仅如此，还转过身来，面向楚风，就那样跪在了半空之上。楚风，当日在嗜血杀阵，我也只是折磨了你，侮辱了你，而你却杀了我苦心栽培的唯一儿子，将我活着的希望都给扼杀掉。当日之仇，你早已经报了，但你若是觉得依旧不解恨，我在这里向你道歉，求你放过我，放我一条生路，我愿意投奔你们，帮你对付暗殿，投降。这灭世仙人竟在这种时刻被楚风认输投降。然而，对于灭世仙人此刻的表现，楚风却是冷然一笑，说道：“只是折磨我，侮辱我，若只是这样，我杀你儿子，得却算是报了仇。可你难道忘记，你当日在嗜血杀阵内杀了多少远古精灵吗？就连远古精灵的小公主仙喵喵也是被你所杀。若不是她有保命之法，早就不在人世了。你如今竟好意思说当初只是折磨我和侮辱我，竟然将那些被你所杀之人全部抛在了脑后。看来在你眼中，他们是毫无价值之人，哪怕被你杀了，你也不会放在心上。但我不妨告诉你，那些人对我来说都是极为重要之人，你杀了他们，我绝对不会放过你。”楚风话到此处，眼中的寒意突然暴增。忽然之间，楚风身形一动，便来到灭世仙人近前。一时之间，狂风呼啸，而楚风的拳头如同流星一般，狠狠地落在灭世仙人的脸上，拳拳到肉，瞬间数拳。当楚风最后一拳落下之际，灭世仙人已是自高空之上躺在了地表深处，竟从高空被一直打到了地上。而当楚风收拳之后，灭世仙人早已不是鼻青脸肿那么简单，而是面目全非，连脑骨都被打成了粉碎。换句话说，莫说是他那英俊的脸，就连他的整个头几乎都被楚风给打没了。可忽然之间，一道结界之力自灭世仙人的身体凝聚而出，竟化作了一个头颅，那个模样与灭世仙人之前一模一样。灭世仙人好歹也是整个武之圣土，结界之术排名极高的存在，瞬息恢复一部分肉身，对他来说也是小意思。但是此刻，灭世仙人依然龇牙咧嘴，脸庞很是扭曲。这并非是他的脸庞并未恢复，而是楚风带给他的疼痛依然还在。楚风毕竟是楚风，他的拳头落下之后，可不仅仅是轰碎肉身那么简单，就连灵魂都会遭受重创。所以灭世仙人此刻哪怕重新凝聚了一个脑袋，可那种碎骨的疼痛依然还在。可哪怕疼的脸庞都在扭曲，但灭世仙人依旧强挤出了一抹笑容，对楚风说道：“解气了吗？解气，杀你万次也难消我心头之恨，但在杀你之前，必然要让你受尽折磨。”楚风说话之间，自乾坤袋取出一物，那是一个透明的阵法，阵法之内有着一堆如芝麻一样的物体，但却是火红之色，还发着火红的光芒。火焰读心虫，你要干嘛？看到这个，灭世仙人顿时慌了。身为龙纹界灵师的他，自然知道这火焰读心虫的恐怖。若是让那火焰读心虫进入体内一只，被其咬伤一口，那么就算是化为灵魂体，可是曾被火焰读心虫咬过的地方，也始终会有一种如火焰烧伤过的疼痛。就如其名，这火焰读心虫带给你的疼痛会进入心里，并且无法抹去。其实若只是被一只咬了一口，那也还好，毕竟身为修武者，这点小伤小痛都能忍。但这火焰读心虫的疼痛会随着数量的增加而翻倍。眼下楚风那阵法之中，可是足足有着上万只火焰读心虫所叠加的疼痛感，简直是无法想象，但却是绝对也无法忍受的。这火焰读心虫，我是专门为你炼制的。楚风说话之间，便手握那阵法，直接贯穿了灭世仙人的身体，那阵法入体便碎裂开来。上万只火焰读心虫开始爬遍灭世仙人的身体，尽情的撕咬。灭世仙人很快便痛不欲生，却叫声越来越惨。随着被火焰读心虫所咬的数量增多，那种疼痛感他也是越来越难以忍受。很快的，他便被咬得皮开肉绽，甚是恐怖。可此刻的他除了呼喊，却连什么都做不了，自然也就没有心思去恢复自己的肉身。而楚风就这样站在那里，看着灭世仙人惨遭折磨。人的忍耐力是有限的，这么多的火焰读心虫所带来的疼痛更是超乎想象的恐怖，就算不让灭世仙人活活痛死，也会精神崩溃。而楚风就是要让他落得如此下场。楚风，你真狠辣的小人，我就算做鬼也不会放过你。剧痛之下，灭世仙人竟大骂楚风。在他看来，他此生虽杀人无数，可还从没有用过如此狠辣的手段，却折磨人。可是眼下楚风却用了，不仅用了，还用在了他的身上。狠辣！楚风轻哼一声，随后说道：“我的狠辣只会用在狠辣之人的身上。”话到此处，楚风单手握紧，一道金色的长剑便出现在了楚风的手中。这剑很长，但却很细，就像是针一样。而这
乃是结界之力凝聚而出。随后，楚风便开始不断的用着结界长剑往灭世仙人的身上去扎、去刺，每刺一下都会让灭世仙人的叫声更为悲惨。而这一刻，楚风的脑海中则是回想起了当日在是血杀阵，灭世仙人一个一个的杀掉那些远古精灵，以及杀掉仙喵喵的一幕。楚风越想越怒，下手也是越来越快，越来越狠。我要杀了你！我要杀了你！你这个畜生！我今日若是不死，日后定要让所有与你有关之人惨死于我的手中。越加难忍的痛楚之下，灭世仙人对楚风也是骂得越来越凶。在他看来，他已经活不成了，但却不想被折磨致死，反正早晚是一死。他宁愿激怒楚风，让楚风给他个痛快的死法，也不想这样死去。想让我杀了你？放心，我一定会杀了你，但绝不是现在。然而，楚风却早就看透了灭世仙人的想法。他说话的时候，收起了手中的结界长剑，随后单手捏诀。而此刻，那之前被楚风用结界长剑洞穿的地方，竟散发出耀眼的光芒。伴随着那光芒的传来，本只是在灭世仙人体表噬咬他的火焰毒心虫，便顺着那光芒进入灭世仙人的体内与骨头之中，继续对其啃食。不，你这个畜生！不，你是魔鬼！你这个魔鬼！终于明白楚风用意的灭世仙人发出了绝望的惨叫声。然而，就在这时，大地忽然剧烈的颤动起来，如同地震一般，就连被寒雪所覆盖的冰面也是开始崩塌碎裂。见到这一幕，楚风顿时眉头一皱，下意识的便将目光投向暗殿大本营所在的雪谷。他已经看出来，眼下地表深处的震动源自于暗殿大本营，可距离实在太远，凭借肉眼，楚风也是看不到，只能动用天眼。不好！而动用天眼之后，楚风却是神情大变，一种不妙的目光油然而生。楚风此刻的天眼锁定于雪谷之巅暗殿殿主的身上，此刻的暗殿殿主身体竟然发生了巨大的变化，一只紫暗黑色的生物覆盖了他的全身，竟在与他的肉身融合。而在那黑色生物融入他肉身之际，他的力量也在急速攀升。最可怕的是，此刻自那雪谷深处，无数只这样的生物正在拔空而起，然后与暗殿殿主相融合。而面对这种情况，莫说联盟大军，就算是精灵国王也无法阻止，只能看着这一幕继续发生。此刻，联盟大军所有见到这一幕者的脸上，皆是涌现出了浓郁的惊慌，因为莫说以后，单是现在，暗殿殿主的气息就已然超越了精灵国王。若是继续这样下去，他怕是会踏入传说中的半祖境界，那个时候，怕是整个五之圣土也将没人可以抵挡他。怎么会这样？莫非这个家伙修炼了魔功？此刻，楚风也是极为的不安，因为不止精灵国王，他们没有办法，楚风也是没有办法。他不知道该如何改变眼前的情况。忽然之间，暗殿殿主竟发出了一声宛如魔鬼一般的咆哮，那个声音绝对不是人的声音，更不该是自一个人的口中所发出的。可是眼下，暗殿殿主却实实在在地发出了这样一声咆哮。而最重要的是，当那声咆哮发出之后，自雪谷深处掠出的黑色物体竟也是越来越多。眨眼之间，暗殿殿主便化作了一个高达几百米的庞然大物怪物。此刻的他绝对就是一个怪物，浑身黑色，有着无数只手和无数只腿，甚至有着无数只巨大的眼睛。他的本体早就不见了，被深深地埋在了这怪物的深处。换句话说，此刻的暗殿殿主就是这个怪物，你们都要死！忽然，暗殿殿主发出了一声嘶哑的声音，他连声音都变了，变得比妖兽还要恐怖。声音不仅嘶哑，且还散发着浓浓的杀意。而当他这道声音传出之后，一道强横的威压也是横扫开来。莫说距离他极近的联盟大军，就连相隔甚远的楚风也是被那威压所笼罩。这威压，莫非他？当被那威压笼罩之后，哪怕楚风也是彻底的慌了神，因为这一刻，楚风的身体竟然无法动了，而他的修为更是被束缚。甚至此刻的楚风等人都感受到了一种浓郁的窒息之感。事实上，不只是他，就连精灵国王那样强横的武帝巅峰，此刻也是被那股威压所束缚。最可怕的是，被束缚的皆是联盟大军，而如暗殿之人全都没有被束缚。也就是说，本已占据绝对优势的他们，此刻全都没有了还手之力，只能如同砧板上的鱼肉一般，只能任人宰割了。而可以散发出如此恐怖威压的，绝对不可能是武帝强者。这说明此刻暗殿殿主的修为已经达到了半祖境界。这一刻，楚风的反应还算好的，如同其他人，此刻已是满面死灰，觉得自己是必死无疑。一群废物也敢与我斗！现在你们终于知道什么叫做以卵击石了吗？很好，要的就是这个神情，绝望吧！做我的对手，你们注定将要绝望。而看到联盟大军此刻那惊恐与绝望的反应，暗殿殿主则是发出利奥得意的大笑，那笑声贯彻天地，异常瘆人。然而忽然之间，暗殿殿主神情一变，竟发出一声痛苦的哀嚎，随后一只巨大的手开始抓住他那丑陋的脑袋，不断的发出悲痛的咆哮。虽然他自那黑色物体之中得到了堪比半祖的力量，但是这力量他似乎也无法绝对的掌控，所以才出现了反噬的状况。这种情况之下，他散发出的威压也是忽强忽弱。可哪怕如此，楚风等人依然被其束缚，难以动弹。楚风，你万万也没有想到会是这样一个结局吧？然而就在这时，一道阴冷的声音忽然响起，楚风知道一定是灭世仙人。哪怕如此，楚风还是努力的转过身来，发现灭世仙人竟然忍住了火焰毒心虫带给他的痛楚，正在一步一步的向楚风走来，手中还握着他的那把地兵。该死！此刻楚风也是眉头紧皱，尽管他可以勉强转过身来，但却根本无法施展出自己的力量。这样下去，他只能等死。而灭世仙人似乎也是怕有变故发生，在强忍着伤痛的情况下，脚下的步伐竟然越来越快，眨眼之间已是来到了与楚风的10米之外。忽然，
灭世仙人猛然举起了手中的地兵，面目全非的他露出了狰狞的目光，似笑非笑的对楚风大喝道：“楚风，到头来你还是败给了我！我现在就让你为我的儿子偿命，受死吧！”话罢之后，灭世仙人手中的地兵对着楚风便猛然挥砍而下，要将楚风给劈成两段。刹那间，一道血花飞溅开来，喷在了楚风的脸颊之上。然而，感受到那温热的血液，楚风却是一脸的吃惊，因为此刻的他完好无损。可是再看灭世仙人，他的双臂竟然不见了，掉落在了不远处，而他的地兵也掉落在了与他手臂不远的地方。原来那血不是楚风的，而是灭世仙人的。灭世仙人竟在准备击杀楚风的瞬间，被人斩断了双臂。此刻，莫说楚风是一脸的震惊，那灭世仙人更是一脸的震惊。此刻的灭世仙人就如同石化了一般，愣在了那里，就像已经忘记了身上的被虫子所带来的疼痛一样。傻了，灭世仙人彻底傻了，被眼前的一幕所吓傻了。楚风可不是你可以杀的。然而，就在二人皆是极度震惊且极为不解之际，一道甜美的声音忽然响起。与此同时，一道美丽的倩影也是浮现在了楚风与灭世仙人的中间。是你！这位女子很美，美的像是一个妖精。可正是这个女子，才让楚风的瞳孔猛然扩大，本就吃惊的目光再度浓郁了几分。因为这位身穿黑色裙摆的美丽女子，乃是暗殿店主的左膀右臂之一雪姬。雪姬，你为何要帮他？而当发现斩断他双臂，阻止他杀掉楚风的人竟然是雪姬之后，灭世仙人眼中的吃惊之色顿时有浓郁了数倍，同时也是愤怒不已。显然这个结局连他也没有料想到。你没资格问我这种问题。然而对于灭世仙人的问话，雪姬却是冷然一笑，随后眼中忽然闪过一抹寒意，只见其袖袍猛然一挥，一道黑色的气焰便浮现而出。那黑色的气焰已经浮现，竟然化作一道黑色的镰刀。那镰刀自灭世仙人体内划过，瞬息便将灭世仙人给斩切为两段。然而当灭世仙人被战前的肉身再度摔落在地之际，他已是没有了一丝的气息，死了。只是一击，雪姬便斩杀掉了身为八品武帝的灭世仙人。灭世仙人死的时候连眼睛都没有闭上，当真是死不瞑目。而此刻楚风却是眉头紧皱，双眼微眯。在刚刚雪姬出手斩杀灭世仙人的一刻，楚风终于感受到了雪姬的修为。五品武帝，雪姬的真实修为乃是五品武帝，可身为五品武帝的雪姬却只用了一招便斩杀了身为八品武帝的灭世仙人。这说明雪姬拥有着比楚风还要可怕的逆天战力，而他的逆天战力应该在逆战7品。寻常的武帝只有逆战3品的战力，哪怕是楚风与仙喵喵也只有逆战5品的战力。可是这个叫做雪姬的神秘女子竟然有着足足逆战7品的战力，这未免太过恐怖了一些。你究竟是什么人？楚风紧盯着雪姬，凝重地问道。这一刻，他之前的所有不安都得到了证实。这个叫做雪姬的女子果然是一个很不同寻常的狠角色，好歹也是相识多年，我也算是看着你长大的，你居然这么快就不认得我了吗？此刻雪姬笑眯眯地来到了楚风的近前，竟挑逗地伸出玉手抬起了楚风的下巴。如此近距离的与这位美女对视，换做寻常人定然是会脸红心跳，可是楚风却是目光大变，莫非是你？这一刻楚风已经想到了什么，而想到这个可能之后，楚风的心中也是波涛汹涌，因为楚风所想到的答案实在是太过惊人了一些。这个答案，雪姬便是楚风体内的另外一只修罗界灵，也就是当日在南宫地族之中楚风所放出的那只修罗恶灵。终于想起来了吗？不过见过这么多次面才认出我，你真是太让人家寒心了。雪姬放开了楚风，但却故作失望的叹息一声。然而正是这个叹息却让楚风感觉身体一颤。雪姬已经承认了楚风的猜测，他果然就是楚风体内的另一只界灵。你居然幻化成了人形，可你明明已是恶灵，怎么可能如此完美的化作人类？楚风很是不解，在他看来，雪姬就像是一个人，身上没有一丝界灵的气息，就更不要说是恶灵了。你真的觉得那个叫蛋蛋的臭丫头比我强？你错了，我们两个对比，显然是我要更为强横一些，所以不要拿那个蛋蛋和我比，更不要拿其他界灵和我比，他们与我不是一个等级。雪姬说道。你到底想做什么？楚风皱眉问道。哪怕这个雪姬刚刚救了自己，可楚风仍在这雪姬的身上感受到了危险的气息。我想做什么？这个问题问得好，不过你现在担心的不应该是我，而是暗殿的那个与你拥有着相同血脉的家伙。现在他已经与远古凶兽融为一体，尽管还没有彻底掌握那力量，但也只是时间问题。你们今日怕是要必死无疑了。不过你若肯求求我，我倒是可以救你一命，让你晚些时候再死。雪姬的美眸之中闪过了诡异的目光。听得此话，楚风顿时眉头一皱。雪姬在他体内的时候，他便能够感受到雪姬对他那浓浓的杀意，而当体内被其放出之后，更是让其对楚风恨之入骨。甚至当日在南宫地族之中，雪姬就想要杀了楚风，可现在这是什么情况？楚风就在雪姬的面前，雪姬不仅不打算杀了楚风，反而救了楚风。楚风当真是不明白这雪姬有何目的，你们都要死。然而就在这时，暗殿殿主那恐怖的声音却再度响起，与此同时，一股滔天的杀意也是随之而来。我说过了，你现在最应该担心的并不是我，而是暗殿的那个家伙。雪姬笑眯眯地说道。而此刻楚风也是赶忙将目光再度投向暗殿殿主所在的方位，这才发现暗殿殿主此刻似乎可以再度控制自己的力量了。不仅那股压迫他们的威压变得越发的强横，那股窒息之感越来越浓，甚至死亡的气息他也可以清晰地感受到，就仿佛下一刻他们就要死了一样。月光普照，然而就在这一刻，两道女子的声音忽然响起，紧随其后，一股磅礴的威压自天际飘落下，
覆盖了这方天地。那威压一经出现，楚风等人顿时大喜，因为那威压出现之后，是暗殿之人都遭受到了压迫。至于楚风等人，竟恢复了自由之身。楚风他们自由了，之所以会摆脱暗殿殿主那恐怖的威压，正是因为那忽然之间从天际之上洒落的威压，是那股忽然降临的威压，解救了联盟大军。莫非那是？这一刻，楚风发现那解救他们的威压来自一轮巨大的月亮。那月亮凭空而现，不仅散发出了强大的威压，此刻更是散发出耀眼的光芒，而那光芒具有极强的攻击性，此刻正在向暗殿殿主发动攻击。最重要的是，那轮巨大的月亮与月下迷宫的月亮很是相像，这让楚风想到了一个可能，救他们的很可能是夺走了苏柔与苏美肉身的月仙。何人胆敢挡我？暗殿殿主发出一声怒喝，随后无数只巨大的暗黑色巨手便向天际之上的那轮明月抓去。半祖之威果然强横，轮番轰炸之下，那轮光芒四射，威力绝伦的明月竟然开始浮现一道道裂痕，到了最红，更是化作万道光芒粉碎开来。只不过这一刻，两道熟悉的身影也是自那破碎的月亮之中浮现而出，这两位竟是苏柔与苏美。此刻苏柔与苏美不仅同时说话，且发出同样的声音，但那都是不属于他们的身影，并且他们二人还穿着同样的衣服，留着同样的发型，无论是那飘渺的长裙，还是那高高盘起凸显气质的秀发，都将苏柔与苏美衬托得鲜艳盎然，气质更盛。再配上二人那本就美丽的脸颊以及不凡的气质，此刻的他们就像是两个活脱脱的仙子。准确来说，他们就是仙子，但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此刻的二人手中各自拿着一个类似半月一样的奇特东西，那东西很美，但乃是兵器，并且乃是极品地兵，两件极品地兵丝毫不弱于暗殿殿主的两把地兵短剑，甚至还要更为强横，散发着唯我独尊的狂傲之气。一个妖孽也敢猖狂，受死！忽然，苏柔与苏美一同出手了，手中的地兵化作两道银芒，便向暗殿殿主挥砍而去。而一经出手，那两道地兵竟急速扩大，从长达1米的半月化作了长达几10米的巨型兵器，旋转之间不仅威势绝伦，更是整齐四射，似要斩尽天下间的所有妖邪之物。妖孽，区区下界的废物，也敢与我如此说话，真是找死！而暗殿殿主此刻竖指巨手，也是密密麻麻的冲太南而起，向苏柔与苏美掠去。一时之间，二者交战在一处，竟是胜负难分。可是二者所掀起的能量涟漪，却是恐怖异常，排山倒海，似是可以摧毁一切的巨浪。莫说寻常武帝，就连精灵国王与毒万物那种武帝巅峰，也是被震得连连后退。甚至武帝境以下者，无论是暗殿的还是联盟大军，都是被直接震碎，尸骨无存，只剩下一片飘洒于半空的血雾，与此处的寒霜相融。这种情况之下，哪怕精灵国王这种高手，也是不得不撤退。一时之间，两方人马皆是赶忙撤退，并非他们贪生怕死，实在是半祖强者实在太强，那等威势就仿佛那方天地都已无法支撑他们所爆发出的力量。这便是半祖，半祖已是如此，若是掌握着真正的祖级武力的五祖，又会是何其强大。此刻楚风表面虽然还好，可是内心早已是风起云涌，他深深的被月仙与暗殿殿主的实力所震慑到了。都说天外才是修武者的天堂，可天外强者究竟有多强横？在这一刻，楚风仿佛已经可以有所想象，那两个不是你的小情人吗？不过好像是被人夺了肉身，受人所控了，这个模样应该是那月下迷宫内的月魔吧。就在此刻，雪姬开口说道。楚风没有理会，而是专心致志地关注着这场战斗。只因实力不济，在这等关键性的大战中，他只能成为一个旁观者。尽管对月仙，楚风也是非常的恨其言而无信，不但没有做出答应自己的事，反而还夺走了苏柔与苏美的肉身。但是此刻，他的确是唯一一个可以与暗殿殿主抗衡的存在了。尽管有些不情愿，可楚风以及联盟大军也都必须将唯一的希望寄托于月仙的身上。没用的，就算是月魔，也不可能对付得了暗殿殿主。雪姬似乎知道楚风心中所想，在一旁说道：“那可未必，莫非你看不到？”此刻的战局，楚风以反驳的语气对雪姬说道，因为楚风一直在注视着月仙与暗殿殿主的交锋。此刻，苏柔与苏美手中的两件地兵竟然已经合并传令2个半月，合成了一个圆月。圆月地兵合成之后，威力大增，已并非暗殿殿主可以抗衡的。此刻，暗殿殿主那一只只巨大且坚硬的巨手，就如豆腐一般脆弱不堪，只要与月仙那圆月地兵相碰，必然会被立刻斩切成2段。但是暗殿殿主也是依旧强横，就像是不死不灭一样，只要一只手被砍断，立刻会有另外一只手出现，源源不断，生生不息，你挡不住我。忽然，月仙大喝一声，那圆月地兵又绽放出一圈银色的光芒，而那光芒并非寻常的光芒，更像是无坚不摧的利刃。此刻已经无需地兵本身去触碰，只要是那被那光圈触碰到，暗殿殿主的巨手便会被瞬息斩切成2段。这种情况之下，哪怕暗殿殿主此刻这怪物一样的肉身，有着众生的能力，可也抵挡不住月仙的攻击。看到了吗？楚风此刻也忍不住转过头来，挑衅地看着身旁的雪姬一眼。尽管雪姬先前救了自己，但楚风却不会忘记，雪姬是属于暗殿的阵营，并且雪姬的真正想法，楚风也并不清楚。但楚风很清楚一点，雪姬是一个很危险的女人。你确定这月魔能制服那个家伙？然而雪姬却是淡淡一笑，这一笑意义非常，就仿佛他已经看穿今日的结局，而这个结局绝对不可能以暗殿殿主的失败而告终。你什么意思？楚风皱眉问道。他下意识地觉得这雪姬
并不像是开玩笑。至于雪姬，并没有回答楚风，而是淡淡的笑着，笑得很是妩媚，但却也很是捉摸不透。雪姬，你在哪？快过来！然而就在此时，那暗殿殿主竟发出了震聋悦耳的咆哮，他是在呼唤雪姬。这一刻，楚风更为吃惊了，因为雪姬明明就在楚风身前，暗殿殿主竟然能够锁定楚风，难道还会不知道雪姬的方位？毕竟暗殿殿主此刻已经几乎有了半祖的修为啊，此等实力也无法锁定雪姬的位置。吃惊之余，楚风看向了雪姬，发现雪姬依旧笑眯眯地看着自己，只是这难得的妩媚笑容，在楚风看来是如此的危险。楚风，看在相识多年的份上，我告诉你一个秘密，这个所谓的暗殿殿主修炼了一种魔功，这个魔功只要吞噬生命体，力量便会增强，而生命体与修为无关，只要是活着的就可以。不过他修为增进的是快还是慢，却与生命体的数量有关。说的简单一点，接下来暗殿殿主要吞噬5只圣土内的所有生灵，吞噬的越多，他的修为提升的越快，这将是他以后提升修为的方法。若想阻止他，有2个办法。首先，尽量避免让活着的东西出现在他的视线内，然后就是最好快一点杀掉他，因为若是你杀的他越晚，他便会变得越强。现在他还并非真正的半祖，可他若是控制了这魔功以及那些附身于他体内的远古凶兽，完美的掌握了魔功与远古凶兽的力量，那么以他的结界之术，想要找到5只圣土的生灵很容易，那个时候怕是没有人可以阻挡于他。雪姬对楚风说道：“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楚风问道。对于楚风的问题，雪姬却又是一笑，随后身形一晃，便消失不见。此刻，楚风赶忙将目光投向了暗殿殿主与月仙交锋的地方，那里已然成为禁区，连精灵国王这位5只圣土的第1强者，此刻也只能退避3分。可是眼下，一道磅礴的黑色气焰竟顶住了半祖的威压，强行抵达了暗殿殿主的身旁。那是什么？看到那黑色的气焰之后，在场的所有人都是一惊，因为他们都能感受到那黑色气焰是一个生命体，只是他们想不到是怎样的生命体竟能抵挡住那样强横的能量涟漪，靠近暗殿殿主。而当那黑色气焰消散之后，本就吃惊的人们顿时目瞪口呆，哪怕是精灵国王也是眉头紧皱，脸色变得更为的不安，因为那位不是别人，正是刚刚从楚风身旁离开的雪姬。此刻，相信不只是楚风，几乎在场的很多人都已经意识到，这个叫做雪姬的女子比他们预想的还要可怕，还要强。月仙，你记住，下一次见面，我便要让你成为我的腹中之物。而就在这时，那暗殿殿主的体内忽然传来一道奇异的光芒，那光芒自体内扩散，瞬息便覆盖了他那巨大的肉身。但最令人吃惊的是，暗殿殿主此刻魔气滔天，但那光芒却散发着浩然正气，两者本是格格不入，但此刻那浩然正气却在守护着暗殿殿主，任凭月仙施展怎样的手段，都无法轰破那股覆盖着暗殿殿主的光芒。忽然之间，那光芒大盛，强生倒刺的人们都睁不开双眼，就仿佛太阳落在了地上一般，一股刺痛的炙热之感也是随之而来。不过这种情况只存在了一瞬间，一瞬即逝。而当人们再度睁开双眼之际，却发现那光芒散发着浩然正气的不仅不见了，就连暗殿殿主以及雪姬也是一同不见了，二人连一丝气息都没有留下，就像是从未出现过一般。没人知道他们去了哪里，竟有如此至宝护身。此刻，苏柔与苏美的眼中都涌现出了一抹不可思议的目光，准确来说，这目光是属于月仙的。此刻，精灵国王等人也都是眉头紧皱，显然他们都没有料到暗殿殿主竟然还有着这样一手。可是今日他们已经见识到了暗殿殿主的手段，别看现在的暗殿大本营一片狼藉，可他们都知道，若是暗殿殿主卷土重来，只是他一位便可以为5只圣土带来一场真正的浩劫。但是相比于联盟大军，此刻更为崩溃的却是暗殿之人，他们没有想到他们的殿主会在这种时候独自逃走。不，并非独自逃走，那位殿主大人还带走了一个人，那便是雪姬。但那已经与他们没有关系了，因为他们都是被遗忘之人，将暗殿之人全部诛杀，一个不留。忽然，精灵国王下令道，而此令一出，联盟大军便一同出手，开始对暗殿所剩之人开始了一场对恶人的屠杀。因为两方战力差距实在太大，精灵国王已然无需出手，此刻的他将目光投向了苏柔与苏美，抱拳说道：“多谢月仙相助。”然而对于精灵王国这番客气的举动，月仙却是理都不理，身形飘动，苏柔与苏美2道身影便纷纷消失不见。而当苏柔与苏美的身影再度出现之时，竟已是楚风的身前。再度看到苏柔与苏美这2个熟悉的身影，楚风的内心尽管心疼，但情绪已不像当初那么激动，毕竟今日月仙是实实在在的救了他们。抱歉，月仙满含歉意的对楚风说出了这样一句。听得此话，楚风也是神情一变，面露复杂之色。我不知道你为什么这么做，但我知道你有你的理由。我只有一个要求，希望你留他们一条性命。楚风对月仙说道：“放心，我的他们对你来说很重要，我也不忍心见你们这样的有情人就此分开。我答应你，我会保他们安全，日后我也会亲自报答他们借我用肉身之恩。”月仙说道。楚风勉强的点了点头，他能感受到月仙不像说谎，他虽然夺了苏柔与苏美的肉身，可他似乎真的不坏，应该也是有着难言之隐。可楚风这头依旧点得很是勉强。其实如果换作是他的肉身，楚风也许会毫不犹豫的点头，但是这是苏柔与苏美的肉身，楚风没办法替他们做主，也不希望他们的肉身被他人掌控。若是可以，我能否提出一个请求？犹豫一番后，楚风说道：“是让我灭了那个怪物吗？”月仙说道。楚风再度点头。其实这话他有些不好意思说出口，毕竟他之前也是将月仙视为敌人的，但是现在他别无选择。你不用说，我也会做。
否则我今日就不会现身。但有一件事，我必须提前告诉你，对付那个怪物，今日可以赢，但下次见面，我也没有把握。月仙说道。听得此话，楚风顿时心中一沉。不过你放心，我会全力找到那怪物，然后收拾了那怪物，当做是我占据你爱人肉身的补偿。月仙说完这句话后，便消失了。想必就如他所说，他是去追寻暗店店主的下落了。只是眼睁睁地看着苏柔与苏美消失在自己的面前，楚风的心中当真是五味杂陈。看样子月仙不坏，你的爱人也许不会有事。忽然精灵国王的声音响起，回头观望，才发现他就站在不远处。看样子他已经听到了月仙与楚风的对话。此刻楚风看向远处，发现位于暗殿大本营的屠杀已经进入尾声。无论是暗殿之人，还是远古凶兽，亦或者是投靠了暗殿的天道府以及人王府的长老以及精英们，几乎都被联盟大军所斩杀殆尽。这场大战落幕了，可楚风的内心却依旧无法平息下来，反而那种不安变得更重。相信不只是他，联盟大军的所有人应该都是如此，毕竟他们都见识到了暗殿店主的恐怖。国王陛下，暗殿店主怕是不好对付，我们必须做些应对才是。楚风说道。暗殿店主应该是修炼了魔功，而他这魔功似与远古凶兽有关联，的确不好对付。楚风小友，你若有什么办法，不妨直说。精灵国王对楚风说道。暗殿店主修炼的魔功并非只与远古凶兽有关联，而是与五之圣土的天下众生有关联。楚风说道。楚风小友，此话怎讲？精灵国王问道。暗殿店主与远古凶兽融合只是其一，他接下来要做的才是最可怕的，那就是用天下苍生来增加修为。他要炼化五之圣土的所有生命体，不要质量，只要数量，因为他修炼这魔功，炼化生灵的数量才是关键。楚风将雪姬告诉他的事告诉了精灵国王。楚风小友，此话当真？你是从何得知此事？精灵国王皱眉问道。他也是意识到了事情的不简单。万年之前，那场由岩浆帝君所造成的浩劫已是恐怖得很，但若楚风所言是真，那么今时今日才是一场真正的浩劫。生灵是何物？不仅是人类，不仅是妖兽，也不仅是远古精灵，这天下万物包含的还有花草树木、飞禽走兽。万年之前，岩浆帝君只是想要统治五之圣土，但是现在那暗殿店主却是要让五之圣土所有具有生命的物体彻底消失，要让五之圣土成为一处真正的死地。相比于岩浆帝君的出现，毫无疑问，暗殿店主的出现才是一场真正的浩劫。不瞒前辈，那暗殿的血姬乃是我当初在南宫地族所放出的修罗戒灵，这一切是他告诉我的。楚风说道。竟是你的戒灵？可你放出之后，不是应该变成恶灵了吗？为何我在他的身上丝毫感受不到恶灵的气息？得知此事，精灵国王很是震惊。我也同样不解，对于这只恶灵，我本身就很不了解，但他之前的却救了我一命。虽然我不知道他究竟想做什么，也觉得他很危险，可他对我说的这番话，我觉得并不像是骗我的。楚风说道。看来必须要想想办法了。精灵国王此刻眉头紧皱，似是陷入了沉思。有了，倒是有一个地方可以安置五之圣土的众人，只是暗殿店主虽然现在还无法完全掌控自己的力量，可我觉得要不了多久，他便可以收放自如。我们转移众人的时间实在是太有限了。精灵国王眉头紧皱道。真的有地方能够藏得住天下众生？楚风问道。植物与动物是不行了，但是如人类以及妖兽的精英还是可以转移的。大劫将至，若是无法阻挡，只能想办法将损失减到最小。精灵国王说道。而楚风也很赞成精灵国王的想法，若是真的无法阻止暗殿店主让一切发生了，那减少损失便是他们唯一能做的。您说的地方可是精灵王国？楚风问道。不，那个地方并非我远古精灵的精灵王国，因为我精灵王国内的大阵也挡不住半族的进攻。精灵国王说道。那么那里究竟是何处？楚风问道。那里叫做幻化之门，幻化之门乃是远古之物，除非主人开门，否则你找都找不到，又怎么可能进得去？所以那里绝对安全，暗殿店主也是找不到。精灵国王说道。竟有这样的地方？那么这幻化之门究竟在哪里？它的主人又是谁？楚风问道。幻化之门准确的位置我的确不知道，因为幻化之门一直在游走，飘荡于整个五之圣土，不过它大概的行踪我倒是可以寻得。至于幻化之门的主人，便是五之圣土的十仙之首通天仙人。精灵国王说道。通天仙人？楚风吃惊，正是通天仙人。你可知道通天仙人现在威名远播，可在2000岁之前却只是一位金袍界灵师，修为更是有限，所以他之所以能够活过万年之久，且走到今时今日的地步，乃是获得过大机缘的。而他所获之机缘，便是因缘巧合之下救了这幻化之门的上一代门主。那位门主寿限将至，见通天仙人虽然天赋不佳，可却品行不坏，所以便封他为幻化之门的新任门主。而正是依仗着幻化之门的力量，通天仙人才走到了今时今日的地步。只是这件事所知之人甚少，怕是当今的五之圣土知道此事者唯有3人，那便是通天仙人、我以及你。精灵国王说道。想不到通天仙人还有这样一个秘密，难怪五之圣土上没人可以找得到通天仙人。楚风终于明白了通天仙人的神秘。国王陛下既能得知此事，想必与通天仙人是挚友，那看来天下苍生有救了。在楚风看来，精灵王国不仅知道这秘密，还能找到幻化之门大概的位置，想必这都是通天仙人告诉他的。2人关系绝对不浅。通天性情古怪，虽然与我关系不错，但这个不错也只是相比于他与其他人的关系而已。所以说到底，我与他的关系也只是那样而已。若是我有事相求于他，也许他还会因为一时的高兴就答应了，但我带着这么多人去找他，怕是他也不会同意。不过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只能碰碰运气了。如果他要置天下苍生之生死于不顾，那只能说这也是一劫。
说到这里，精灵国王也是一脸的无奈。尽管他从暗殿刚出现不久，就一直在打击暗殿，但事情发展到如今的地步，已经完全超出了他所能掌控的范围，早已是力不从心。只是5只圣土，人数太多，何止1亿万？这种时候想要全部迁走，那是不可能的，只能选精英这儿救。可就算以各大势力之人来救，也未必来得及啊。此话说万，精灵国王的眼中涌现出一抹伤感。此刻，楚风的心中也很难受，不能救所有人，这并非他所愿。可眼前的局势却也的确如此。都说能力越大，责任越大。楚风与精灵国王不知不觉间就背负起了拯救天下苍生的重任，这种压力唯有他们懂。对付暗殿殿主，我所出之力甚少，但现在也许我能略尽绵力。我有一个办法，可以试一试。楚风说道。什么办法？听得此话，精灵国王也是一喜，打造可以穿梭远古传送阵的空间战船。楚风说道。空间战船。精灵国王听后一惊，但却也露出期待的目光。他看得出来，楚风说的这个空间战船绝对很不简单。而楚风则是继续说道，如今想要转移的人太多，而且必须在短时间内转移到幻化之门所在处，这就必须打造出5只圣土目前没有的空间战船。这空间战船其实很简单，由5地强者催动，使其拥有催动者所拥有的速度，并且可以在远古传送阵内航行。最重要的是，空间战船使用空间阵法，在战船内打造出独立空间，这样就可以让更多的人进入其中，在短时间之内转移更多的人，真是好点子。只是这样的战船如果打造，怕是需要不少时间，我们的时间未必足够啊。精灵国王说道。因为速度是由催动者的修为来掌控，只要做个催动阵法便可，这很简单。至于独立空间也不用很大，只要能够容纳足够的人便可，所以也相对简单。1日时间，这样的空间战船我可以打造10艘。楚风说道。1日10艘。听得此话，精灵国王更为吃惊，但他也清楚楚风不是一个爱吹牛皮的人，所以他在吃惊的同时，更多的却是欣喜。太好了，若真的可以，倒是可以多救许多人。此刻尽管大难将临，可精灵国王的脸上也是露出了狂喜之容。随后在联盟大军打扫完战场之后，便向精灵王国转移，而楚风则是与练兵仙人等龙纹界灵师打造空间战船。在练兵仙人等界灵师的帮助下，只是1日时间，楚风他们便打造出了15艘空间战船。而当每一艘空间战船打造完毕之后，都会有多位顶尖的5地强者亲自催动着空间战船，立即离开，去转移5只圣土的各方精英、地狱府、青木山、4大地族、妖蛟王族以及远古精灵的各大要地，乃是他们首先前往的地方。其次便是其他妖兽种族以及9世，再其次便是一些不知名的势力。总之，能救多少就多少，他们准备尽最大的力量去帮助他人。虽然天道府与人王府投靠了暗殿，可远古精灵依旧派出了2艘空间战船去救他们。毕竟投靠暗殿的是精锐，但是剩下的天道府和人王府的长老与弟子乃是无辜的。可哪怕如此，为了避免有暗殿的奸细，向暗殿殿主通风报信，让他知道所有人都前往了所谓的幻化之门，所以空间战船有着极强的隔绝效果，进入其中的人绝对无法将消息传达出去。一时之间，拯救天下众生的行动全面展开，且进度可谓神速，但却并非一帆风顺。如青木山、地狱府、妖蛟王族、4大地族这些联盟势力倒还好说，他们知道暗殿的恐怖，也相信远古精灵的话，所以尽管很难取舍，但最终还是舍弃了他们传承多年的宗门，带着可以带走的一切至宝，绿林举族之人踏上空间战船。可是如同其他势力，先是不完全相信远古精灵所说的什么将有浩劫降临的话，再者就是没有人愿意舍弃传承多年的宗门，觉得那是背祖忘宗之举，所以还是有很多人拒绝了远古精灵的好意。而这种情况，远古精灵也不勉强，且也勉强不了，只能立刻离开，去劝说其他势力。毕竟就算转移，他们时间也终归是有限。远古精灵毕竟是远古精灵，其号召力非常之强，如3府4族9世以及诸多强大妖族这些一流势力，总归还是有着一些质疑和拒绝远古精灵的资本。但是至于一些不是很强大的势力，当看到远古精灵开着空间战船来到，且对他们说了那样一番话后，他们实在是找不到拒绝的理由。毕竟不管他们的势力传承多久，可只要远古精灵帮他们，他们都会获得比以往更强的资源，所以稍微弱小一些的势力倒是更愿意接受远古精灵的帮助。足足10日过后，楚风他们已经打造出了150艘空间战船，而每一艘空间战船可装载人的数量都达1万之多，所以150艘战船已是足够。眼下就连精灵王国也已经准备就绪，开始前往那幻化之门，但楚风却独自催动一艘空间战船前往了联盟领域。在那里还有着封闭许久的界师联盟，虽然界师联盟的大阵很厉害，可楚风却不觉得能抵挡暗殿殿主的攻击。楚风必须要带他们走，否则若是界师联盟被灭，那对5只圣土来说才是极大的损失。但此次前往，楚风也是满怀忧虑，毕竟界师联盟已经将大阵封闭，若是楚风无法联系到界师联盟的人，那楚风也是无法破开那阵的，也就无法救走他们。不过好在楚风的担心都是多余的，尽管大阵封闭，可界师联盟的人却也可以透过大阵看到大阵之外的情况。当看到楚风之后，他们依旧张开了大阵，而得知事情经过，界师联盟虽然感叹不已，他们没有想到暗殿会强大到何种地步，连远古精灵也是无可奈何，一时之间唏嘘不已。毕竟没人愿意看到这样的结束降临，但最终他们也是带领界师联盟的众人踏入了楚风所催动的空间战船之中。毕竟相比于其他势力，界师联盟可谓是最早见识到暗殿之恐怖的势力，为了保命，
为了延续下去，就算迁移那又如何？此刻，楚风正催动着空间战船向那幻化之门的方位行去。这场营救行动已经到了收尾的阶段，所有空间战船都已停止营救，开始向幻化之门行去。因为据说在远古精灵的一处领地已经发现了暗殿店主去过的踪迹，幸亏那里的远古精灵转移，否则真是惨了。因为那处远古精灵的领地已是化为了一片废墟，不仅废得彻彻底底，还留下了惨不忍睹的痕迹。所以眼下已经可以确定，暗殿店主开始出手了。尽管还有很多势力，还多人没有救，但却也只能就此罢手。因为每一艘空间战船的催动者都可以得到精灵国王的旨意，所以现在所有空间战船都在向幻化之门所在的方位行去。而全力之下，楚风的实力乃是8平5地，所以这艘空间战船速度极快。眼下界灵仙人、界师盟主以及与楚风关系颇近的司马颖等人皆是目瞪口呆。首先，他们没有想到，在他们开启大阵不问世事的这段时间，五之圣土发生了这么多事，甚至已经到了五之圣土将要面对一场浩劫的地步。但最重要的，他们还是被楚风此刻的实力惊呆了。他们都没有想到，这么短的时间内，楚风会成长到这种地步。大人，不知楚风小友现在是何境界？好奇之下，界师联盟盟主对界灵仙人问道。听他这样一问，如司马颖等人全部将目光投了过来。楚风在催动战船，他们不好意思去打扰楚风，但却也实在想知道楚风的修为，所以只能将希望放在这位界灵仙人的身上了。毕竟这位可是五之圣土的10仙之一，他们界师联盟的最强者。不清楚，但在我看来，当今的五之圣土能够与楚风小友相提并论的不出10人。界灵仙人说道。这一刻，众人皆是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再度看向楚风。以往之事纷纷浮现，其他人还好，如司马颖那些曾亲眼见过楚风极弱之时之人，此刻的心中当真是五味杂陈，复杂的很。他们虽然都有进步，但依旧是小辈，与长辈们无法相比。可是楚风这个曾经与他们实力相同，甚至曾经还不如他们的人，现在已经成长为了他们界师联盟的界灵仙人，也看不透实力的超级强者。苗爷爷，你说这算不算是见证了一位帝王的崛起啊？司马颖笑嘻嘻地对身旁的苗人龙问道。我想不是。苗人龙笑着摇了摇头。为什么啊？难道楚风这样的实力还不能成为一位帝王？司马颖不解地问道。不。苗人龙再度摇了摇头，说道。我是说，不只是你见证了一位帝王的崛起，而是我们。哈哈，苗爷爷太坏了，居然逗人家。听得此话，司马颖一阵大笑，笑得依旧灿烂，如同当年一样。可是忽然之间，他又看向了楚风，看着楚风如今的背影，他的笑容却忽然凝固了。尽管在他的心中一直拿楚风当最要好的朋友，可是这一刻，他却忽然在楚风的身上感受到了陌生感。倒并不是楚风对他如何了，而是他自己在心底产生了这样的陌生感。如今的楚风，连界灵仙人都要对其恭恭敬敬，他这样的小人物还能与楚风成朋友吗？想到这里，司马颖忽然觉得心中一痛，不由得低下了头，一阵黯然神伤。发什么呆呢？然而就在这时，楚风的声音却忽然响起，而听的这个声音，司马颖顿时娇躯一颤，抬起头才发现，那正在催动空间战船的楚风，此刻正笑眯眯地看着他，那种笑容是如此的熟悉。这一刻，司马颖忽然心中一暖，激动的眼眶都湿润了。原来楚风还是那个楚风，并未因为自身的成长而与他疏远。搞了半天，是他多想了，也不说过来陪我聊聊天，自己开船可是很孤单的。楚风再度笑着说道。哈哈，人家是不好意思打扰你吗？这一刻，司马颖也是灿烂一笑，说话间却也偷偷地擦拭了一下眼眶的泪水，随后便开心地向楚风跑了过去。又蹦又跳的她好像还是个少女，但却没有注意到身后那无数道目光，个个都充斥着浓浓的羡慕。能与楚风如此亲近，这是现在多少人只能在梦中实现的梦想。然而司马颖却真正的实现了。这并非是司马颖的运气好，而是他曾在楚风最需要朋友的时候做了楚风的朋友，在楚风最需要帮助的时候帮助了楚风。一番赶路，楚风所催动的这艘空间战船终于来到了一个名为荒芜领地的地方。荒芜领地顾名思义，这是一个真正的人烟稀少之地。换句话说，这里常年荒芜，基本无人。但是现在荒芜领地之中却出现了足足100多艘空间战船，且每个空间战船之中都有着至少数几千万的人或者妖兽，其中最多的几艘战船甚至有着亿万人之多。可是相比于整个五之圣土之人的数量，这仍然很少。所以当看到这么多空间战船都已经聚于此处，并且陆续又有其他空间战船靠近落地之后，楚风的心中顿时感到一阵悲痛袭来。尽管营救之前已知道会有今日，可当这一切真正的发生，当想到的确有那么多的人要死于暗殿店主的手中，楚风仍是自责不已，是他不够强大，才不能保护五之圣土的天下众生。楚风小友，你总算来了。此刻梁华大人、与落空大人以及练兵仙人他们都出现了，他们一直在此处恭候着楚风。至于楚风，也是赶忙自空间战船走下，落到了梁华大人他们的身前。那几位好像都是远古精灵的元老吧？现在楚风小友已经成长到了这种地步，竟然连远古精灵的元老都与他这般亲近。而看到那么多远古精灵的大人物都对楚风如此友好，身在这艘战船上的那些界师联盟的众位高手又是心中一震。事实上不只是他们，各个空间战船的人们也都是如此，因为他们虽然在战船内的空间中，可却可以看清外面的一切。情况如何？那幻化之门可是在此处？楚风问道。的确就在附近，并且国王陛下已经带着喵喵去联系通天仙人了，成败在此一举。落空大人说道。
应该不会出现什么差池吧？楚风有些担忧的说道。应该不会，毕竟在这里的可是这么多条鲜活的生命，我就不信通天仙人那样铁石心肠，会将我们拒之门外。梁华大人说道。楚风。然而就在这时，精灵国王的声音忽然响起，与此同时，身旁的空间微微一颤，两道身影浮现而出，正是精灵国王与仙喵喵。只不过此刻二人的脸色都不太好，尤其是仙喵喵，一张小脸之上竟是满满的怨念。见到这一幕，楚风不由眉头一皱，但还是上前问道：国王陛下，谈得如何？这一刻，国王陛下没有说话，但却轻轻地摇了摇头。这一刻，如楚风等在场的所有人都是神色大变，他们已经知道这是被拒之门外了。国王陛下，通天仙人他居然拒绝了。梁华大人忍不住追问道：是我无能，未能劝动他，全都怪我。精灵国王满面自责：父亲，我们不能坐以待毙，要不然将空间战船内的所有人都请出来，让大家一起祈求通天仙人，我就不信他这样铁石心肠，真的要见死不救。此刻林月公主站出来说道：国王陛下，我们觉得林月这个办法可行。梁华大人说道：的确可以试一试，总不能这样坐以待毙。落空大人以及其他元老和护法也是一同说道。此刻精灵国王观望四方，看着那已经聚集于此的整整123艘空间战船，以及远处正在靠近的空间战船，目光阵阵变化，最终则是点了点头。事到如今，他也是没有办法，唯有动用此招，以众人的力量来软化通天仙人的心。于是楚风与练兵仙人等界灵师先是在方圆万里之外布置了一座隔绝大阵，为的就是怕有人暗中发出信号，通知暗殿殿主他们所在的位置，毕竟防人之心不可无。而做完这一切后，密密麻麻的人开始自空间战船走出，一时之间，这方大地当真是人头涌动，化作了一片真正的人海。一时之间，不明真相的人们开始向楚风等人的方向行来，尤其是各方势力首领，更是殷勤地向精灵国王以及练兵仙人等大人物们打起了招呼。自然也有很多人与楚风打招呼献殷勤，只是此刻楚风哪里有心情理会他们，最多是相视一笑，根本懒得说话。而眼见越来越多想要过来，远古精灵的守卫们则是赶忙设置警戒线，守护在一定范围之外，除非是真正的大人物，否则不得进入。让我们进去，我们认识楚风。辣椒，别闹了，我们还是回去吧，连长老他们都进不去，我们怎么可能进去？忽然间，楚风听到了一阵熟悉的声音，顺声观望，楚风才发现远处有3个熟悉的身影正站在警戒线之外，那是当初前往攻霸平原所遇到的3个的御府的弟子，分别是叫大萝卜、小萝卜的兄弟俩，以及一个叫做辣椒的女子。只不过此刻的他们已经被远古精灵的强者拦在了外面，不许进入。辣椒一脸愤怒，不停地嚷嚷，大萝卜则是在一旁劝阻，至于小萝卜则是不停地张望，似是想从人群中寻得楚风的踪迹。而此刻，尽管很多人想见楚风，但却不敢大呼小叫，尤其是面对远古精灵的强者，许多人都是敬而远之。所以辣椒他们已经成功地引起了人们的注意，真是一群土包子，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身份，居然谎称自己认识楚风。楚风是什么人物？那可是如今能够与精灵国王、地狱府府主、练兵仙人他们站在一处的大人物，他们怎么可能认识楚风？也别这么说，也许他们真的认识楚风呢，只是楚风不认识他们罢了。也对。此刻不少人都在对辣椒他们进行冷嘲热讽，面对众人的讽刺，莫说大小萝卜脸色不好看，就连辣椒也是有些不好意思了。的确，楚风已经是可以与他们的御府的府主平起平坐的人物，还会拿他们当朋友吗？赶紧滚开，否则别怪我不客气。见众人都则是责怪辣椒他们，那位阻拦的远古精灵更是理直气壮，说话间竟拔出自己的半成地兵，大有辣椒他们再不退去就要出手的架势。这一刻，辣椒也是退缩了，并不是害怕那远古精灵的守卫，而是怕楚风不认他们。失落，3人脸上皆是满满的失落，谁敢动我朋友？然而就在这一刻，一道厉喝忽然响起，听着这个声音，所有人都是神情大变，尤其是看向那位远古精灵守卫的身后，人们更是肃然起敬，神情变得紧张起来，因为楚风正站在那位远古精灵守卫的身后。楚风。而此刻，辣椒则是大喜，赶忙冲过警戒线，来到了楚风的近前。见状，大小萝卜也是紧随其后的冲了过去，因为此刻的那个远古精灵的护卫已然不敢阻拦。楚风大人，我不知道他们是你的朋友，不仅不敢阻拦，那位远古精灵更是吓得瑟瑟发抖。事到如今，他们远古精灵比任何人都知道楚风在远古精灵内的地位，而他先前居然想要对楚风的朋友动手，他知道他是犯下滔天大罪了，不长眼的东西，滚开！而此刻，梁华大人也是怒喝一声，若不是眼下局势不稳，他定然是要责罚那位守卫的。这种情况下，那位远古精灵先是道歉一番，随后便赶忙退下，换作其他远古精灵守在此处。见到这一幕，人们当真是目瞪口呆。首先，他们是没有想到辣椒这样的小人物真的会与楚风是朋友，而他们也更是没有想到楚风不仅认了辣椒这样的小人物，还对他们如此热情。但是此刻心中最温暖的莫过于辣椒3人，他们很高兴，高星成为了成为的朋友，尤其是在那无数道羡慕的目光下，他们更是以此为荣。多日不见，小萝卜又长大了不少，辣椒也更漂亮了。楚风笑眯眯地打量这3人。此刻这里聚集着无数人，但没有比看到熟悉的人更令楚风感到欣慰。我们谁都比不上你，你现在可是能够与我们府主大人平起平坐的大人物了呢。辣椒胆子比较大，说这话的时候还特意看了一眼地狱府府主，你可真是高看你们的府主了。如今的我可是要靠楚风小友罩着，哪里可以与楚风小友平起平坐？地狱府府主笑着说道。
而他此话虽然说的不是很大声，可却很有力，几乎在场的所有人都听到了。而听到这句话后，无一不是大吃一惊。之前与暗殿交手，楚风小友多次逆转战局，此处的石头大军也都是由他统领，他的战功的确比我们任何人都要大。见状，精灵国王也是开口说道，他这句话与得玉府府主的一样，虽然声音并不响亮，可却能够让在场的所有人都听到。他们的目的都是一样的，要宣布楚风的战功，让所有人打心眼里敬重楚风。他们是要帮助楚风在众人心中树立威信，这是在为楚风的帝王之名铺路。地狱府府主与精灵国王的话语一经说出，就宛如数道惊雷，在人们的心中炸响。毕竟他们早就注意到了，那些守护在各个空间战船上的石头大军皆是武帝，且数量那样之多。他们本来还觉得那些恐怖的石头大军是远古精灵的隐藏力量，但却万万没有想到，那石头大军的统领者会是楚风。真的，那些石头大军竟是由楚风统领的。远古精灵与暗殿交手，楚风的战功居然盖过了所有人。楚风现在居然成长到了这种地步，帝王，楚风绝对是这个时代的帝王啊！我果然没有看错他。没错，之前多少人质疑楚风，但我却坚信楚风会是这个时代的帝王。你们看，我没说错吧？果不其然，得知此事之后，人海顿时沸腾了，到处都是对楚风的夸赞之音。这个时候，没有人会吝啬对楚风的赞美，他们只恨自己可以夸赞楚风的词语太少。虽然这里的人很多，但归根结底，真正的大人物还是有限的，大多数还是小人物，且是默默无闻的小人物。他们这些小人物都希望自己走下狗屎运，能够因为自己的夸赞而博得楚风的欣赏，那样一来就可以平步青云了。但在这全场数亿万人都在夸赞楚风、拍楚风马屁的时候，却有不少人心中复杂。就比如罗爷爷的大孙女罗莲，她可谓是武之圣土，最早认识楚风的人，本该与楚风关系最为亲近的。只是当初他第一次看见楚风之时，对楚风的态度不仅尽显轻蔑，更是曾出言侮辱，对楚风是满满的看不起。可是现在他依旧还是个小人物，再看楚风已是整个武之圣土最炙手可热的人物，无数女子梦寐以求的夫君。会，他是那样的会。尽管楚风不计前嫌，将他与他爷爷以及小茹安排到青木南陵，随后他们又跟着青木南陵进入青木山，并且因为楚风的关系，他们在青木山内也是受无数人的敬仰。但他却觉得他与楚风永远也无法成为真正的朋友。不是楚风看不起他，而是他曾打心眼里看不起楚风。而事实上，此刻的人海之中，如罗莲这样的人着实不在少数，他们都很恨的不是别人，而是恨他们自己当初狗眼看人低，明明只是个小人物，却还要以自己当时只是稍微比楚风强出一点的身份去鄙视楚风。可到头来，楚风成长为武之圣土身份最高贵的人物之一，而他们依旧还是小人物，哪怕有了一点名气，也是受楚风的光环所影响。但他们却并不知道，打不开心结的是他们自己，只要他们愿意，依旧能够与楚风成为要好的朋友。诸位，有一件事必须要告诉你们，首先是暗殿殿主，此人修炼了魔功，而他修炼的魔功就是要靠着炼化众生之性命来提升修为。我们在场的所有人都是他如今所要杀死的目标，换句话说，我们是他提升修为的资源。当所有人都走出空间战船之后，精灵国王开始郑重地说道，竟然靠炼化我们来提升修为，这暗殿殿主可真是罪大恶极，这未免也太狠毒了一些吧？他还是人吗？得知此事，人们可谓又惊又恐，但更多的却是讨骂暗殿殿主。最重要的是，暗殿殿主拥有半祖境的修为，我们在场之人都不是他的对手，若是他寻到此处，我们都要必死无疑。精灵国王补充道，什么半祖？听得此话，人们都无法淡定了。之前人们只是对暗殿殿主责骂，可是因为精灵国王以及的玉府府主等这么多高手都在此处，他们还是很有安全感的。可是当得知那暗殿殿主竟然拥有着半祖的修为之后，人们当真是无法淡定了。一时之间，那浩瀚的人海之中开始骚乱起来，大家镇定。见众人开始慌乱，精灵国王再度高喝一声，震得虚空都是一颤。而这声高喝之后，本已慌乱的人们也的确安静了下来。毕竟精灵国王的威严乃是极高的，虽然暗殿殿主很强，但我们之所以将大家送到此处，那是因为此处有一个人可以救我们，那便是通天仙人。随后精灵国王将通天仙人以及幻化之门的事情全部告诉了众人，并且也将他请求通天仙人收留他们被拒的事情告诉了众人。现在精灵国王就是想让众人联手，一同祈求通天仙人，希望通天仙人能被众人所打动。通天仙人，求求您让我们进去吧。通天仙人，您大发慈悲，收留我们吧。通天仙人，我还不想死啊。仙人，我可以死，可请您收留我的孩子，他们还不到10岁。一时之间，足数亿万人开始祈求通天仙人，而祈求的内容更是各不相同。一时之间，此处的声音嘈杂得很，宛如噪音一般席卷四面八方。可这正是精灵国王想要的效果，唯有这样才能引起通天仙人的注意，唯有这样才有机会让通天仙人打开那幻化之门。而谁都没有想到，人们这一祈求便足祈求了3日3夜。3日3夜的时间，150艘空间战船已经全部齐聚于此，许多人更是喊得嗓子都哑了。只是人们那幻化之门依旧未曾开启，莫说开启，准确的说，人们根本都不知道那幻化之门在哪里。绝望，足3日3夜后，人民之前的所有希望都被磨灭了。此刻他们剩下的只是绝望，尽管祈求之声还在，但却已然没有3日前那样有力。通天，你真是令人失望透顶。这么多的人，有老人，有孩子，每一个都是鲜活的生命，可以说所有人都承载着武之圣土未来的希望。现在所有人都放下尊严，只是希望你能容纳他们。你居然连个屁都不放一声，我看你莫说是仙人，
连人你都不配！忽然，一阵如惊雷一般的咒骂声猛然响起，带过了数亿万人的祈求之声。是楚风！等了这么久，通天仙人连句答复都没有，楚风终于是忍耐不住了。然而，楚风此话一出，所有人都是大吃一惊，就连精灵国王也是有些慌了神。眼下，通天仙人可谓是他们唯一的希望。楚风这样咒骂通天仙人，这不是自寻死路吗？一时之间，所有人都是彻底慌了神。之前他们尽管绝望，可心底深处还都抱着一丝丝期望的。而当楚风开口辱骂通天仙人那一刻，他们只觉得这一丝期望都破灭了。此时此刻，在场的许多人皆是面如死灰，尽管很不应该，可还是有很多人开始在内心里憎恨起楚风。尽管他们的祈求也是没用，可他们还是觉得是楚风断送了他们唯一的活路。楚风啊，楚风，多年不见，你这修为不仅长了，脾气也是见长吗？然而就在众人担心之际，一道苍老的笑声忽然在天际之上传来。